台湾，台湾，牵着手，视上牵手，中国跟中国牵手，我们联合签一个17条的和平协议，叫不要理解。所以啊，日头行过，情意绵绵，笑看过去，莫伫啥人。孤单的暝，嘛有希望。跋土算啥勇敢徛起，目屎七条接续向前。咱的打拼，咱的骨气，变做上好的家己。输好大风雨，若是路途真歹行，咱嘛一步一步行。天顶微微照光，世界慢慢清澈。汗水落伫土地，化作希望的雨，一步一步踏过，梦想就伫头前，变做上好的家己，双手抱着咱希望，等待日头行出来，就当世界拢温暖。日头行过，情意绵绵，笑看过去，莫伫啥人。孤单的暝，嘛有希望。大土算啥勇敢徛起。打拼，咱的骨气，变做上好的家己，双手抱着咱希望，等待日头行出来，就讲世界拢温暖。拜台湾旗，林华丽，拜台湾旗，正义，来台湾，正义，台湾，台湾，台湾，我介绍过吼，胡锡龙，一起花莲的医生，他其实是新竹客家人，可是那时候他觉得说马街牧师他把那个基督教带到了东部去，他也想要效仿，他就去花莲的那个凤林那边。我快转一下哈。1947年228发生的时候，他们家4个医生，张七郎医师，包括他的3个医师儿子被抓走，当天晚上被枪杀在公墓，死了3个。早午餐，嘿，所以他的那个开水，所以他的太太就把遗体运回来，然后把他肠子缝进去，等等等等。这是张七郎医师他们家一家人。然后他的太太把他们全部弄完，因为他的太太也是那个护理人员，然后在他们自己的家里用了一个坟墓，上面说2个小儿为伴侣，满腔热血洒胶原。所以他的太太就交代他们张家所有的子孙讲，甘愿做外公龙，卖做中华民国的新书，宁愿去国外生存，不要在这里当中华民国的绅士，因为你可能随时会杀掉，没有原因。然后张七郎医师对，所以但是他的后代，他们那时候就是他的第2个儿子，那时候一次被抓走4个，杀了3个。张一仁医师有留下来，是这个，他有留下来。
他们后来逃去巴西，还被国民党的特务骚扰，又跑去躲。但是也因为这样，他的2个小孩都在巴西，是读医疗的，是眼科，现在在台中的那个张惠满医师西区，有印象吼，在那个台中的那个大东文化中心附近。信用配